男人旁边的女人会打呼的有多少？啊，我们的女人旁边会打呼的男人也有多少？哦，彼此是互相的嘛。百年修得共枕眠，10年是同船渡，百年共枕眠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唔知你买打呼有啦？真的吗？有时候啦，我唔知啦。哦，真的。我你直接跟他合买，当你买打呼。我不会打呼。因为女生啊，我知道这个为什么外国人买特别多，因为阿多盖的女生体型也特别大，真的啦。你有没有跟外国的女生睡过觉？我男生也不会打呼。不是，外国影集，好莱坞的片子怎么会有女胖子呢？绝对都是瘦的好吗？绝对都是瘦的好吗？男生你看好莱坞巨星汤姆克鲁斯那么瘦，他会打呼吗？不会啊。来，那不然你看好莱坞的男星有哪几个是胖的？讲出来没有嘛？好莱坞女星哪几个是胖的？稍微胖一点也只有玛丽亚凯莉而已啦。她的胸部大概占了体重的1/3左右。